台东县的警察卡手欠缺104个人哦，县警察局只好规划29个派出所互相合作，所以部分派出所有当时会休困关门。明年阁有100个警察要退休，卡手是愈少咯。县警察局嘛表示讲，警察互相支援是袂影响到治安，今日嘛会机动来调派，请民众会当放心。台东县池上乡银园村民众徛街平常是大门开启，社区居民真赶靠当地的银安派出所警员维护治安。也不过这个月关山分局因为欠警力，关掉银安派出所，改造甲附近派出所联合服勤。居民烦恼是可谓是观光景点，人一济会影响治安。我希望他开比较好，也有安全。我来看到伊关门，我心介酸。因为当地人口以老人较侪，有警员驻守派出所，互老人真安心。经过居民反映，因为银安派出所爱服务人的村，辖区范围真大，关山分局重新检讨，恢复派驻勤警力，拍开大门。白天部分由池上分驻所与海端联合所编排10至18时守望勤务，夜间部分由警备队编排18至22时守望勤务，所以该所全天候仍有警力驻守。台东县警察局表示，全县警力编制关键是1115人，也毋过实际上只有983人。原本县31个派出所，也毋过已经陆续调整，剩26个派出所由原采取联合服勤。虽然也有4成多个偏乡派出所是关门的情况，也毋过县警局强调，顺路警力调派另外，未有治安时间一来补充人力关门的派出所会随时恢复有警力驻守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